说你的饭量很大。碰巧我们非诚勿扰团队有一个女生，饭量也很大，要不要比一下？可以试一下。我的天哪！这龟苏仔呢？这是港龙蒸蛋糕。做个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就微虾拍摄的导演，我叫张浩曼。他叫张浩曼。你吃晚饭没有？老实回答我。还没吃。没吃。你说实话，你有没有吃晚饭？我本来想忍着跟他 PK 的，但是下午忍不住。吃了那个十个蛋糕，然后一盒薯片，还有一盒那个百乐滋。你把你的包拿来我看一下，包里边平常都备着的，你放心，你肯定不会饿死的。这是什么？老梅丹开胃用。他还要用开胃用？这你爸爸把你养这么大不容易，你消耗了多少粮食？两边数量一模一样，镜头能看到这里有多少？哇哦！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可以了。我也可以了。现在两位选手已经开始了。哦，女生选手的吃法非常的科学啊，一盒蛋糕，一盒水，还善意的提醒对手，你也可以喝点水，生怕他的速度不够快。赛事方非常周到的给两位选手准备了百岁山矿泉水。还准备了加一点就好鲜好鲜的海天蚝油。哦，现在女选手明显提升了速度，你是第七个，男生不甘落后，大口的把一个蛋糕放进嘴里，但是咀嚼起来非常吃力。我一个礼拜的早饭都吃不了那么多。观众朋友不要学这个，他们都不是正常人。我特别喜欢看女选手连续吞掉三口之后气定神闲的样子。姑娘第十四个了。好，男选手痛苦的摇了摇头。男的刚才一下昏倒。不行就放弃啊，没关系，不丢人。我还可以，可以再继续。谁笑到最后吧，我的笑容更响。那还要跟他比？两个运动员相互交流了一下体会。那个小伙子对姑娘说：“我饭吃的比较多。”那个意思呢？我猜啊，就是说吃这个不是我擅长的。我们后面有比赛，他跟你一块继续。真假的？我觉得差不多了吧，不一定非要比个高下。就在这个十字串里边，他的速度比你快，你重要是吧？对对对对。一共四层，我们的女选手已经剩下最后一次了。对。男嘉宾，第二层还有这么多吗？我可以匀点给你，你要不够的话。六九十十一十二十三，他多吃十三个。我们认为这是两个高手之间的对决。是的，女选手在速度上获胜了，是吧？